后来继续要来讲早期台湾的医疗资源无普遍，未少的民众破病注射针头，消毒无完全，去为着死刑的肝炎，家己嘛唔知影，无提早来治疗，最后变做肝硬化，甚至变做肝癌，实在是真冤枉。根据着调查。 苗栗、云林、嘉义甲台南有袂少乡镇是4间的高风险区。苗栗的县里，满50岁乡亲，每4个人就有1个人有4间。所以国民健康署伫今年的9月放宽4间免费体检的年龄，为本地45岁到54岁放宽到79岁，要互更较侪人会当来做免费的体检。 这位67岁乡亲到病院抽血检验死刑肝炎，因为过去规定免费检验的年龄45岁到54岁，今年9月放宽到79岁，伊如何符合？这个政策很赞啊！阮里是4间的高风险区，除了中央补助，当地病院加码1年100万的预算免费检验。这会肝炎的检查无？较袂。 阿公86岁嘛无验过，但是有检验追踪，若发现真正带着病，就会当提早治疗。 云林县肝癌的死亡率居我们癌症死亡率的第1位。肝癌的病人里面有1/5是因为新型肝炎。云林县20个乡镇有13个是4间稳重的高风险区，7级别有6个，6级别有7个。30、40年前，很多民众只要一生病就喜欢打针，那时候的针头消毒可能不是很干净。 除了苗栗、云林、嘉义、甲台南罹患率嘛偏悬，所以中央扩大4间免费体检的年龄，要找出更较侪感染者接受治疗，避免肝癌威胁。